我是鲍勃。Hello， 我是土博。你朋友失恋的时候你会怎样？就陪他，然后听他抱怨吧。那你会发表什么意见吗？劝他什么之类的？就说对方坏话啊，要他不要跟那个贱人在一起之类的。比如，如果对方是渣男，就跟他说对方早染病，你还是早点离开的好。哦，好像很暖呢。那万一最后复合怎么办？就祝福他。这样以后见面不就很尴尬？也不会，只要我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他。那你会怎样？我会认真分析状况给他听。真的很不会安慰人呢。你也没有比较好。但是安慰人真的是一门大学问。像我小时候可能因为内向又胖嘟嘟的，一直都是边缘人。结果高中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，突然一堆女生来找我聊天。哎，你们看，他有白发哎，真的，我们帮你拔。咦，是真的护工吗？后来我们就越来越熟。当时班上很流行认亲戚，什么干爸、干妈、干哥、干姐之类的。土博，那我就当你干姐好了，因为我是姐。什么意思？那我就当你干妹好了。可是你比我大只哎。后来姐就先交了男朋友。爱线的滑板男。当时我们班有一个男生很爱玩滑板，可是你们美工科男生不都花系列不运动的吗？请你跟美工科道歉，对不起。但滑板男是真的没有很会滑，加上他很喜欢带一些有的没的到班上线，所以我觉得他应该只是为了耍帅而滑。就这样，好帅，我也想要玩。好啊，我教你。后来不出所料，他们就交往了。高调交往。结果才没隔几周的某一天晚上，姐就突然打给我。迪，你明天7点到学校。要干嘛？哎呦，你来就对了啦。隔天。这么早来要干嘛？你先蹲到我旁边啦。到底在干嘛啦？我跟你说，有人跟我说他跟他前女友早上都会一起上学，所以我们要干嘛？所以我们就在这边监视的。来了，没有啊，一定是今天刚好没有。隔天。隔天。到底还要多久？不可能，一定有鬼。我们就这样每天早上顾校门顾了2个星期，但是都没有抓到。那这一切是怎么结束的？就后来她忍不住就跟她男朋友大吵一架，就分了。然后没多久又复合，然后没多久又吵架，就这样分分合合度过高中3年。最后毕业前终于抓到他劈腿，然后滑板男跟新欢就去澳洲游学。会不会没去澳洲还是有可能再复合？不好说。然后后来升大学之后，我到中部读书，所以就比较少联络了。直到某次暑假，喂，哥，怎样？哥，你可以陪我一下吗？好啊，你想出来聊聊吗？帮我去抓奸。1小时后。来这边是，前面那边就是我男朋友家，你什么时候交男朋友的我都还不知道哎。就打工阿姨介绍我们认识的啊。可是我都不知道他们长什么样子，要怎么帮你看啊？你就陪我一下嘛。哦，好。然后我们2个就很像白痴一样，一直蹲在矮树丛旁边。公园里每个来运动的阿伯阿姆都一直在看我们。你快2个在冲啥？哎呦，今麦你哪会这么奇怪？妹，好像有点晚了。没有啦，那你是怎么认识他的？我跟你说，就会打工阿姨介绍的。她说那个男生很乖，我想说阿姨好像很认真介绍，就想说试试看。结果我昨天只是不小心看他的手机，是多不小心？他就很凶的说我不信任他，他这样一定是有鬼。然后呢？我就直接跟他摊牌，结果他居然也没有否认呢，就说我如果会怀疑，不然就分手好了。我就说好啊。所以你们已经分手了？那抓奸的意思是？我就想让他知道我没有诬赖他，是他自己要这样对我。梅，你先不要想那么多。梅。梅，你冷静一点，你这样人家会以为是我对你怎样啦。所以你以前是有在兼职抓猴吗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都找我做这种事。你是
身边也有分分合合的钟摆型情侣吗？或是你也认识被渣男绿女分手却还留恋对方的朋友，或是你有安慰失恋朋友的好 paper， 欢迎留言跟我们分享哦。或是如果你喜欢我们拉迪赛，现在就订阅我们，分享我们的频道，打开小叮当，也可以追踪我们的IG 和 FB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